在漫威宇宙里，居然有这样一个默默无闻的守护了地球几百年的人物，他就是至尊法师古一。如果不是因为他经费太高而被编剧强行写死，相信如果他还活着，灭霸一定不敢入侵地球。这个一直隐居在卡马泰基的古一法师，因为法术高明，所以便有了很多从世界各地慕名而来拜在他门下的弟子。不过在众多弟子中，却出现了一个叫卡西的逆徒，他在学成之后竟然偷走了能够召唤黑暗魔王多玛姆的两叶魔法，成了多玛姆的忠实信徒。直到有一天，卡马泰基又来了一个叫史蒂芬的人，这个人原本是一名医术精湛的外科医生，因为一次意外的交通事故导致他双手韧带撕裂，永远的告别了医生这个职业。然而当他得知这世上居然有一个会魔法的奇人时，他便又有了治好双手的想法。可就在他见到古一后，他却对古一的能力产生了质疑，于是下一秒古一就让他体验了一把灵魂出窍的感觉。紧接着古一伸出拇指，就又把他打入到了多元宇宙当中。此刻的史蒂芬也彻底被刚才的一切惊呆了。古一说，你要想学也可以，但你要能画出一个魔法圈才行。于是他便让一个断臂弟子给史蒂芬演示了一遍。可当轮到史蒂芬时，他却只是在那儿整出了几颗火星。古一为了激发他的潜能，就又把他带到了寒冷的珠峰上面。而这个被独自留下的史蒂芬，在快要被冻成冰雕时，还是画出了保命的魔法圈。从此以后，开了窍的史蒂芬居然用灵魂出窍的方式，昼夜不间断地学习起了魔法，并且他还把老王看守的高级魔法书全都拿去看了一遍。然而有一天，当史蒂芬发现了一件名为阿格摩托之眼的神秘法器时，他居然把一个刚吃完的苹果给复原了。随后他又把之前被卡西偷走的那两页魔法也找了回来。这时突然出现的时间悖论却把老王跟魔度给引了过来。老王说，你刚才用的那个法器就是当年初代至尊法师阿格摩托为了保护地球创造圣殿时留下的，而那个一直想要吞噬地球的多玛姆也是因为有了这三个圣殿，所以才不敢轻易入侵地球的。可就在此时，那个卡西却带着两个手下闯了进来。只见他伸开双臂释放能量波，就把这里给炸毁了。接着卡西就跟史蒂芬打了起来。当史蒂芬被卡西一脚给踹下楼梯时，一个红色斗篷出现，就让史蒂芬化身成了奇异博士。随后这个斗篷还示意博士去拿墙上的锁奖。就在博士取下锁奖抛向卡西后，神奇的一幕却出现了。不过当博士摘掉卡西的口罩刚一转身时，他却被卡西的手下一箭射中给推了下去。趁着斗篷过来帮忙，这边受伤的博士也画了一个圈来到了女友的医院。就在博士的女友要进行抢救时，灵魂出窍的博士还差点吓晕了女友。而这个被斗篷缠住的家伙居然也用了跟博士相同的法术，来到医院就跟博士打了起来。这边当女友拿着起搏器猛了一击后，博士利用强大的电流直接就把这个人给炸没了。之后博士又返回了圣殿，可这时他看到那个逃脱的卡西居然正在使用魔法召唤多玛姆，于是博士便把卡西带到了跟现实世界互不干扰的镜像空间里。在追逐中，这里的建筑不断发生扭曲，就连万有引力在这儿也完全没了作用。当博士被卡西放倒面临危险时，博士脚下地板瞬间抽离，原来是古一法师赶了过来。只见他舞动火扇就把卡西给震飞了出去。卡西一看自己根本不是古一对手，于是他就使诈连同手下一起扎了过去。接着他又一脚便把古一踹出了镜像空间。掉落地面的古一在被送进医院后最终还是停止了心跳。当古一的灵魂从体内飘出来后，博士也从后面跟了过来。古一说他已经守护了地球700年，现在也该歇歇了。古一还告诉博士，如果要打败多玛姆一定要使用非常规的手段才行。说完他的灵魂便消失了。而接下来这个接任了至尊法师的奇异博士也带着魔度来到了正在崩塌的香港圣殿。当多玛姆在空中要吞噬地球时，卡西这边也向博士冲了过来。只见博士施展法术便开启了阿格摩托之眼，让时间倒流了起来。在倒流过程中，卡西挣脱束缚一拳砸向地面，就把博士的法印给破坏掉了。与此同时时间也瞬间被凝固。随后博士飞身便向多玛姆冲去，中途他还给自己施加了一个无限循环的法印。见到多玛姆后，博士就要跟他谈条件，可多玛姆二话不说上来一束光波就把博士给秒了。不过下一秒博士就又来到了多玛姆的面前，并且还是要跟他谈条件。在经历了无数次的循环后，这个无奈的多玛姆也彻底的崩溃了。
博士说，你只要带上你的信徒永远的离开地球，那我就放你出去。为了获得自由，毒麻蒙也只能答应博士带着信徒们离开了。随后博士又施展魔法把这里恢复成了原貌。在影片结尾，我们可能会有一个疑问，那就是为啥奇异博士没有利用法器回到过去把古一给救活呢？有谁知道这是为啥的，可以把想法打在评论区。